你知道打闭着没办法学猪叫吗？打呼的人有没有什么特别要注意的事？打呼就像猪叫嘛，那你嘴巴闭起来学猪叫给我看。学不起来，不然你自己试试看。所以啊，你有没有发现嘴巴闭起来要学猪叫其实不太容易哦。那我们嘴巴张开张口呼吸的时候，喉咙里面的悬雍垂还有软腭因为气流直接从喉咙进去，就比较容易震动发出声音哦。那睡觉为什么嘴巴会打开？最常见的其实就是我们鼻塞。睡觉的时候张口呼吸，嘴巴一打开，我们的舌头呢就会向后倾倒，后方的呼吸道当然它就会变得再更小。呼吸道变小之后呢，里面气流的流速就会增加，喉咙里面的软组织就更容易震动而发出声音哦。所以我打呼就是因为鼻塞原因吗？鼻塞不是打呼的唯一原因，但是如果你有打呼，你可以先试着从改善鼻塞还有张口呼吸这件事情做起哦。